凤山美食带路，大家好，我是高雄市议员林志宏。我们今天来到的是凤山的黄埔新村。当时国民政府来台湾的时候，孙立人将军呢创建这样黄埔新村，带了很多的国军弟兄的眷属居住在此。历史的变迁，这个世代的转移，其实这里慢慢的逐步没落了。原本曾经要面对一个可能拆迁的命运，可是好多文史工作者决定要把它保留下来。在2014年的时候呢，市政府当时推出以住代户，让很多新创的店家纷纷投入在此，让他们的生活在这边重新展现。所以黄埔新村现在是全凤山最棒的一个文创聚落。来到了这个地方是呢，传统口味传承，创新好滋味。我们的碧南庄肉圆专门店，网红名店哦。现在在我旁边的是这个第二代的传承接班人，我们的 Terry。我是 Terry。这是我们已经传承了25年的清蒸肉圆。清蒸肉圆。妈妈原本以前是屏东人，最后决定搬来凤山来就地创业，这样。一定要配上辣椒酱，加在那个霸丸上面，它本身有那个肉圆的那种肉的厚实感，跟那个酱料香气，再加辣椒酱哈，吃下去的时候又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出现。凤山美食带路成功。